没事儿，就是有点感冒，吃这药就好了。好好，晚上完了我就过去。大妞把药拿过来了，放这吧，大妞。完我就走了啊。完了你搁家好好待着，听着没？我们都是好孩子，最善良的孩子，怀念着伤害我们的。我们都是好孩子，最伤害我们。妞妞把药给送来了，这孩子，我的妈呀！把药拿回去吧，我没空吃啊，一会儿完我回来再吃。你就回家吧，好好看家啊。